Sidetrack 是中国重汽与德国曼经多年合作共同打造出的媲美进口车品质的新一代高端重卡，自投放市场至今，迅速掀起猛烈的 Sidetrack 风暴。可靠 Sidetrack 重卡原版引进德国曼 TG 技术，相同的产品设计，相同的生产装备工艺，生产一致性管理，试验验证，一直到产品释放，完全采用德国标准，使整车可靠性得到了有力保证。经济 MC11 发动机具有极宽的低油耗区及大扭矩区，加上 ZF 变速箱的高性能和大输入扭矩，以及 MCY13 驱动桥的高传动效率和低速比能力，使车辆的经济性达到世界最优级。舒适高性能的换挡操纵及气动力方向盘调节，公路车大跨距少片簧，优化的驾驶室四点悬浮悬架，以及带腰部气垫的空气座椅，让用户享受到国际最先进重卡的驾乘乐趣。服务为客户量身定制的售后服务方案，更如亲人般与客户一路同行，专业的产品应用工程师和车辆服务工程师全面实施1324T 服务方案，为客户实现了从车辆采购、车型配置、车辆交付、首保到售后维修全方位的服务。 Sidetrack 重卡以其高端和国际先进水平的品质，引领了中国重卡行业未来的发展方向。